喜送，喜送，说，你真的是那个名震全球、最年轻、最帅气、有着最多粉丝的天才钢琴家，喜送吗？不是，那你是谁？是你邻居啊。那你敢不敢跟我拍照？很甜的那种。你们写小说的花样都那么多吗？你们弹钢琴的都这么没情趣吗？你又不爱用手机，咱俩也没有合影。再过几天我走了，估计啊，我就只能跟广大网友一样，在网上看你了。你老实告诉我，你的第一志愿到底是哪？第一志愿是思田的音乐教育系，第二志愿是诺华中文系。但是在提交的前一秒，我对调了一下。挺好的，相比音乐来说，中文系确实更适合。这事我谁都没说，要是让我妈知道的话，肯定会被她打死的。在我还没出生的时候啊，她就决定她的女儿要做一名伟大的钢琴家，就跟现在的你一样。所以呢，我4岁的时候，她就斥巨资买了架钢琴，天天逼我练琴。结果倒好，我钢琴没练会，还差点把她给气疯了。后来啊，她又说让我学唱歌，结果我遗传了她五音不全。现在又冒出来个什么音乐教育系，我妈就说："那你走不了实践吧，你就改走理论。"将来当个乐评人啊，或者老师什么的，结果我却一点音乐天赋都没有，所以有的时候我觉得自己挺对不起他的，老是让他失望。要是我有你一半的音乐天赋就好了，1/3也行。为什么？既然没天赋，自己又不喜欢，干嘛还非要勉强？那我写小说我也不行啊，你们不都说了吗？狗血用脑。所以你现在要做的，就是坚持，按照自己的意愿，把喜欢的变成自己擅长的。嗯，我知道。我要努力变成像你一样的。做你自己就好，可以稍微再聪明点。哎呀，不用了，风挺大的，你自己撑吧。范儿，你不会真想让我把外套脱下来给你穿吧？没有啊，这样挺好的。2个人都疯了，你可真聪明。跟某人学的。喜丧。说。没事。你从房间溜出来，不就是出来找我的？本来是有点事儿，但现在没有了，因为我已经知道答案了。谢谢，喜松。你配合我一下吧，站到我后面来。看，在我们看起来是不是很笨？不像。你配合我一下嘛，把手伸出来。放下。傻不傻呀？没人看我。你们俩太没聊了。把发廊跑了。这很辣。不是啊，你放心。别放吧。